大家好，欢迎收睇外交短评。联合国人权高级专员近日访问中国。5月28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表声明话，中国政府对联合国人权高专巴切莱特访华设置咗条件，对访问进行限制同埋操弄。美方对此表示关切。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唔单止反驳美方嘅声明，仲要求联合国调查美国人权。他說聯合國人權事務高級專員巴切萊特在5月23日至28日對中國進行訪問，這是一次增進了解之旅、加強合作之旅、正本清源之旅。訪問期間，巴切萊特高專參訪了廣州和新疆，通過會見、會談、座談、交流、實地走訪等多種形式，全面加深了解，對中國人權發展道路的理解和認同，親身感受了一個社會安全、穩定、發展持續向好、人民安居樂業的真實新疆。在事實和真相面前，所有的涉疆謊言、謠言都不攻自破，但總是有一些裝睡的人，是怎樣捅都捅他不醒。美国对新疆事实真相视而不见，充耳不闻，仲攞出嗰啲早已经被督穿无数片嘅谎言、谣言，老调重弹，对中国抹黑攻击。咁赵立坚话：可笑嘅系，佢哋又编造新嘅谎言，声称中方限制同埋操控呢一次嘅访问。事实系巴切莱特高专喺访华期间嘅活动安排，都系根据佢本人嘅意愿，经过双方充分协商进行噶。巴切莱特高专喺新闻发布会上亦都话，访华期间进行咗不受监督嘅广泛交流，所以何来限制呢？何来操控呢？咁赵立坚话，事实上系真正想操纵呢次访问嘅，正正系美方。从一开始极力要求巴切莱特高专访华嘅系美国，为巴切莱特高专访华设置种种条件嘅亦都系美国。依家攻击抹黑巴切莱特高专访问嘅亦都系美国。因此，大家可以睇出美國根本唔關心乜嘢人權狀況，只係想攞住人權當幌子，不斷咁樣污蔑、詆毀、打壓、壓制中國。美國嘅虛偽面目同埋政治圖謀早已經被世人睇得清清楚楚。反觀美國自身嘅人權狀況，就好似皇帝的新衣。近日德州校園發生嘅惡性槍擊事件，尤其令人痛心。美国广大普通公民，包括少年儿童的生命权，都是难以得到保障。赵立坚话，仲要俾几组数字大家睇一睇。2001年以嚟，美国喺大约80个国家以反恐之名，或者发动战争，或者展开军事行动，造成包括30万平民在内的超过80万人死亡。美国喺全球各地設立咗關達那摩咁樣嘅黑監獄，未經審判就將人長期任意拘押、施加酷刑或者係虐待。美國國內嘅種族主義根深蒂固，非洲裔、亞洲裔等少數族裔面臨系統性嘅種族歧視。美國對國內嚴重嘅侵犯人權問題視而不見，有咩資格對別國指指點點、橫加干涉啦？赵立坚话：中方在此要求联合国人权高专办对美国存在嘅人权问题开展调查，并且系提交报告噶。另外，赵立坚代表外交部再就布林肯嘅对华政策演讲作出几点反击。首先，美国对以联合国宪章同国际法为基础嘅国际秩序毫无敬畏。佢話：美國建國200多年嚟，只有16年係冇打仗嘅，成為當前國際和平穩定嘅最大亂源同埋國際秩序最大不穩定因素。其次，美國先至係國際秩序嘅最大破壞者。美國固守美國中心論、美國例外論，隨意咁樣毀約退群，呢個已經成為咗家常便飯啦。美国唔单止拒绝签署或者系批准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同埋消除对妇女一切形式歧视公约，仲投票反对移民问题全球契约，同埋系难民问题全球契约，仲独家阻挡联合国禁止生化武器公约核查议定书谈判。自从20世纪80年代以嚟，美国退出咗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世卫组织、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巴黎協定、伊核協定、武器貿易條約、中度條約、開放天空條約等17個國際組織或者係協定，
其中仲存在住退咗群又返回，返回咗啦又再退群嘅情况。自立坚批评就系咁样嘅美国，就堂而皇之咁样伪装成为国际规则嘅裁判员，攞所谓嘅规则手电筒去照别人，无视自己嘅灯下黑。当美方嘅政客振振有词咁样攞住联合国海洋法公约说事嘅时候，唔知道佢哋系咪清楚美国连公约缔约国都唔系呢？第三，美国根本冇资格谈规则。自立坚话想请美国回答几个问题。当美国示意对主权国家发动战争、大搞颜色革命的时候，规则何在呢？当美国大肆施加非法单边制裁，陷有关国家民众于水火的时候，规则何在呢？当美国持续拖欠联合国10亿美元会费和14亿美元维和摊款的时候，规则又何在呢？当美国大搞三边安全伙伴关系、四边机制，企图打造印太版北约，祸乱亚太，破坏国际核不扩散体系的时候，规则又何在呢？当美国打着所谓民主旗号搞阵营割裂的所谓民主峰会，将世界上一大半的国家排除在外的时候，规则又何在呢？当世贸组织明确地认定了美国对华关税战违反全球贸易规则，美国不执行甚至是阻挠世贸即上诉机构任命新法官的时候，规则又何在呢？自立坚说美国才是胁迫外交的集大成者，美国政客嘴里面讲的是公平贸易、自由贸易，心里面信奉的是美国优先，手里面挥舞的是美国大棒。最后他强调，新中国成立70几年以来，没有主动发起过一场战争，没有侵占过别国的一寸土地，中方坚持通过对话谈判解决争端，已经和14个邻国中的12个以和平的方式彻底解决了陆地边界问题。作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中国对全球经济增长的贡献率常年都保持在30%左右，连续15年位居世界第一。中国已经成为了联合国会费和维和经费的第二大摊款国，积极参与全球治理体系建设和改革，以实际的行动维护联合国宪章精神和联合国权威。事实证明并且将会继续证明，中国始终都是世界和平的建设者、全球发展的贡献者、国际秩序的维护者。中国也将会始终和一切爱好和平、崇尚正义的国家一起团结在联合国旗帜之下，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为世界普遍繁荣和人类共同进步持续贡献信心、智慧和力量的。就布林肯对华政策演讲，外交部的反击有逐步升温之势，同时内地的一些学术界对于中美关系的走向也都作出不太好的研判的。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主办、人大中俄人民交流中心和中美人民交流研究中心承办，观察者网共同主办了中美论坛，并且是发布了大围剿俄乌冲突以来美国对华政策的进展评估与中国应对研究报告。报告认为俄乌冲突并未延缓美国对华全面竞争之势，近日美国提出对华综合威胁，对中国全面战略围堵的步伐正在加快，直至到5月16号，美国针对中国的压制行动大概有24项，体现在经贸、金融、意识形态、军事科技、地缘政治等领域。美国对华战略竞争名为综合威胁，实际开启了大围剿之势。报告指出，美国对华战略竞争格局可以概述为五个特点。第一，就是加紧构建对华围堵的印太经贸小圈子；第二，就是多空并举，金融施压中国企业；第三，就是在意识形态领域对华攻击抹黑；第四，就是以切香肠的方式挑动台湾问题；第五，就是在军事科技领域不断地压制中国发展。报告指出，未来一段时期中美关系走向将会受到两大因素的影响，分别就是中美经济实力的对比变化和中美政治理念的分歧。中美全面摊牌的概率正在上升，中美博弈将会呈现高、中、低烈度的三种可能性，分别是高烈度的博弈，中美会走向全面军事对抗；中烈度的博弈将会逐步走向
中美全面脫歐，而低烈度的博弈就是中美緊張關係成為了常態。報告認為要做好幾方面的應對，第一就是找緊制定在經貿金融領域的反圍堵、反制裁的預案，加強數字治理合作，對供應鏈的各環節進行多元化大範圍的佈局。布局新技術，以推動構建智慧化的供應鏈體系，完善和提升可以繞開 SWIFT 系統的人民幣跨境支付系統功能，將數位人民幣融入這個系統，防範美國將中國剔出 WTO， 將貿易發展重心向亞洲和非洲轉移。另外，中美應該尋求兩國數字治理合作的可能性，積極推動在亞太地區開展數位經貿合作，推動數位治理的相關規則制定，由競爭向競爭合作轉變的良性互動。第二就是要以我為主，加緊制定金融強國戰略和方案。第三就是加快能源自主進程，制定能源替代三步走的戰略，短期來說制定節煤、穩油、增氣的戰略，長遠來說通過擴大可再生能源規模，實現能源生產完全自主可控。第四就是主動設置議程，逐漸引領中美輿論戰的節奏，始終都是保持著頭腦清醒，保持著戰略定力，更加重視國際話語權之爭，加強國際傳播能力，加強網絡情報能力的建設，主動引領中美輿論戰的節奏。第五呢，就是對外多講台獨的危害，嚴防美國以台制華，盡快出台祖國統一促進法，提升軍費佔 GDP 的比例。第六呢，就是強化軍事科技，應該盡快建立獨立自主可控的關鍵技術體系，短期高度關注技術脫歐風險較高領域的產業鏈安全，中期就積極參與全球科技合作和治理，長期就做好兩國科技持久戰的必要準備，特別是在人才培養、科研創新體系方面。總之，報告就認為中國應該放棄和美國避免戰略競爭的幻想，以底線思維努力防範最壞的軍事戰爭攤牌可能性的發生，並且在適應中美關係緊張新常態的同時，主動塑造中美關係，尋求中美合作的可能性，樹立人類命運共同體的大局意識，在關鍵問題上形成合作共識，推動全球治理，尤其是全球資源治理的有效開展。今天的分享是這麼多。